巨菇巨菇，又来一朵红牛肝。哇哇，长在树根上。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，全不费功夫。第二朵就是一对双胞胎剑手青，一朵孤零零的白葱牛肝菌。快快跟我回家吧！终于捡到一朵，好肥！转过身，一朵瘦弱的黑牛肝。哇，太肥了吧！好多小虫子，一小朵，肥嘟嘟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又是一朵肥美的剑手青。乖拍一下，这颜色好鲜呀！一朵倒霉的白葱牛肝菌被谁踩了一脚？你好惨啊！脚都被踩断了，哈哈。一朵瘦瘦的黑牛肝，营养不良吧你？踩到菌子了你还躺在这儿安逸的吗？让开，2个小骨朵。旁边又是一朵，这个还小。又来第3朵青头菌小骨朵，第4朵这个好安逸呀，肥嘟嘟。第5小朵绿绿的，离老远就看见。找你找得好辛苦呀。好多小虫子呀！这2天白葱牛肝菌越来越少，太难找了。一朵孤独的美味牛肝菌，马路边一朵美味牛肝，哇，太肥了！拜拜，家人们，下期见。